他比黄子韬帅一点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涛哥，背叛你几秒钟。中国十七岁奥运跳水金牌选手全红婵以惊人的水花小时数夺下二金。先前曾透露自己最喜欢的艺人是黄子韬，还在采访中获得偶像加油应援影片，让他大感惊喜。不过最近似乎变心了。金晨帅不帅？蒋林妹、朱亚楠、帅。你说，欢迎各位。他比黄子韬帅一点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好哥，背叛你几秒钟。全红婵二十号受邀参加王俊凯主演的电影《刺猬》首映会，不仅跟王俊凯近距离合照，还夸比偶像黄子韬帅，让网友笑翻。拍的好看不？没问题，你来怎么？你是有镜头，你手机吗？哈哈哈哈哈！赏你了，记得发我。全红婵拿王俊凯手机一起自拍，上传到微博，开心写下：“你小只有点帅啊，大爷更帅。”王俊凯也在底下留言：“我宣布，小只小帅，大爷更帅。”水花小时数超帅，两人互动笑翻一票网友。